自河南经乱，关内阻击，兄弟离散，各在一处。因望月有感，辽书所怀，寄上浮梁大兄、于前七兄、乌江十五兄，兼是浮离及下归弟妹。时难年荒，事业空，弟兄羁旅各西东。田园寥落干戈后，骨肉流离道路中。吊影分为千里雁，词根散作九秋蓬。共看明月应垂泪，一夜相心五处同。